神你们！你是对着那个黑布在喊是吧？我们现场会用特技做出有10万观众的感觉。你一定要这样为难我们的后期吗？可以做的。真的哈，那我们后期5毛钱特效没有问题的。好的。我们这个今天呢，要跟大家分享很多事情。首先分享是我的衣服。你的衣服今天穿的好像风格，这个怎么说啊？这个大家看一下我的这套衣服，这件衣服显得我比例无限好。首先，从前面看，腿是不是从这儿开始的？你看，这下面全是腿，而且还没全部遮住我的脚。这是一种很玄妙的穿法。侧面看，哇！来放一瓶天窝蜂蜜柚子茶在上面，放一下。侧面看，臀部非常的翘，对，翘，像个桌子。那么光是这么自夸，大家没有感觉到这个衣服的玄妙。你跟他一比，他腿是从这里开始的。这儿，你放下去。我是从这里开始的，你知道吗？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你就是在伤害我。这样看起来我的腿只有多少半米。所以我觉得今夏流行什么？流行就是胸下面全是腿。就、我是说的下面啊，我说的上面吗？导演，我说的是上面下面啊。我真的说的是上面。导演，好了好了好了，算了，就听你们的了，好吧？为什么我刚才硬说是下面呢？我尴尬呀。你们把我们那种搞得多尴尬。我以为嘴硬就可以躲过一切，有些人嘴比我还硬，真的。好几个。我遇到尴尬的事情真的很多很多。讲几个呀，大家开心开心。你知道我会去机场的吗？这个事儿要值得我们惊讶吗？你去过吗？哥，为什么给我放这种养鸡场的声音？机场我还是去过，好不好？你是扒在那个铁网上，哇，灰鸡灰鸡，我还这样，有灰鸡。我就到机场，其实是怎么说呢，是蛮不方便的。哎呦。特别是要登机的时候，你知道吗？其实这确实是蛮尴尬的。人很多哈，对，容易认出你。是吧？最尴尬的是，我在休息室还在看一些英文的书的时候，会突然听到外面广播喊：多少多少飞机要起飞的，请下面几位旅客赶紧登机，谢啦。我当时想，不要叫我师傅，师傅，不要念我的名字。我觉得这个时候叫我名字是很尴尬。嗯，叫完以后，我就把英文书这么厚往包里一装，然后就哇哇跑，就想让他们少喊一点名字。边跑，他们一直是谢娜，谢娜，然后旁边的。还有那个小卖部嘛什么的呢？小卖部，你真的去过机场吗？你说的好像是火车站，不是小卖部。机场旁边没有小卖部吗？我们管那个叫超市。啊，对对对，小卖部，小卖部，小卖部嘛。发现了，这些人都是顶不过你们。机场商店发来律师函，我们不是小卖部啊。我就一路跑啊，一路跑，机场商场和小卖部的旁边人，哎呦，谢啦谢啦，就这样一路拍。望远镜吗？这是。我记得我和另外一个女生是最后喊到名字的两个人，我就哇，赛跑，啊，跑到那边的时候，我看到他走在我前面的，我说不行啊，我不能成为最后一个，对，因为我是一个 super star， 对，要超他，跑他前面，然后我开始说。坐在这儿，然后他就进来了，你知道吗？他就从这儿进来，我就好像是跟大家是一伙的嘛。你还嫌弃人家？就看那个女的进来，我会记住你的。对，登机前还要先赛跑啊。然后我坐到飞机上啦，尴尬的事儿又来了。哎呀妈呀！我就是饿嘛，有的时候跑的主要是跑的，跑饿了。
我就从包里面，我包里面有很厚的英文书的，你知道，就是一些国外的一些名著。可以吃是吧？吃书啊，平常。我把先拿出来放在这边，然后我就开始拿里面的吃的东西，我的酸奶，大的这种酸奶。飞机就呜起飞了。我起飞的时候看窗子外面，哇，慢慢的人变成了一只蚂蚁，然后就看到还有一个人，杨迪站到那个，走开。哇，飞机，飞机。在半空中的时候，我就开始打开这个酸奶，我一打开，啪，就弹出来了。弹出来我说，哎，还好，手上只有一点。旁边那男的一脸。你是酸奶人，我是曹操，满脸白的，真的就喷人家一脸，我觉得啊太尴尬了。嗯，说对不起对不起，又给他擦了，你知道，虽然我的态度很好，但这不高兴了，大叔大哥他就是还是有不高兴的感觉，满脸的奶，所以我们中间就是有一种尴尬的气氛。我就说睡觉吧睡觉吧睡觉吧，这就不好交流啊，化解不了了。我就把那个坐在那儿，我就这样，我是那大哥，我就这样按一按那钮，怪了，这飞机就开始往后躺，飞机往后躺。我说的是椅子往后躺，你难道要说你说的是椅子吗？椅子往后躺，我就这样，我就睡了。哎，尴尬就过去了。我睡了一段时间，我觉得差不多快到了，睡醒了起来吧，我就这样按，我就想坐起来。嗯，那我想怎么按都按不起来，我看旁边那大哥，我要按到旁边那大哥的按钮了。你要干什么？我当时一看他，我说大哥对不起，再次。我又说对不起，还好这次对不起之后还大概还有20分钟就下降了。这次是我印象中非常尴尬的，这绝对不是我最尴尬的，最尴尬的也是在飞机上面。我当时是在这边，这边坐一大哥。嗯，我这边坐一大哥。怎么坐这么近？他就这样拿一个手机，他就这样在拍你，就这样拍我。我很尴尬，你知道不认识的人这样拍是很尴尬，又离那么近，啊，我就先，他还是这样，那我就这样，开始这样做，他还是这样，我忍了将近有8分钟吧。你心里在数是吧？我说大哥不要再拍了，我就这样抢过来，哇，我一看手机。他在看书。好尴尬。大哥被我抢过来以后，他就这样被我吓到了。哎呦，大哥大哥对不起啊，对不起，继续看继续看。大哥就这样坐在那儿，接下来2个多小时尴尬死。你又尴尬死。这个时候你就应该喝酸奶了。睡觉。全套设备。所以那个是我印象中坐飞机最尴尬的两次。真的太尴尬了。所以我现在其实还想，如果这位大哥在看我的电视的话，我还想跟这个大哥道声歉。嗯，我误会了这位大哥。还有一次很尴尬。就有了。我去成都逛街。自己的家乡那边，成都有一条街是可以讲价的。高兴坏了，这下就。那个时候我刚刚有人认识我，小有名气了，知道我，我就戴了一个大口罩，一进一个店员，这个多少钱啊？啊，就这样，装腔作势。我们就这样一路走，大概有。5个店吧，嗯，我们都买到了很便宜的价格，都是对半砍的。其实也不是说一定要去买便宜的，因为就是觉得是一种成就感。我相信这边的女生就是去逛街砍价也都是这样的，是不是？
然后我就走到其中一个店的时候，我们就进去了。进去以后看到一件衣服啊，他说350，我说150，哇塞，直接砍200下来。那老板说不要吧，要不然这样好不好，200。我就跟我那个朋友一拉说不卖我们就走了，假装那种往那边走。刚刚走到门口，那个女的追出来说，四川嘛，哎呀算了嘛，买给你一鞋了还差你50块钱嗦。你戴着口罩，哇尴尬死啦。后来我一听认出我了，我进去说算那个这多少钱啊，多少钱啊，他150，算250卖好吧，250你不卖我就生气了好不好，好250，好这50块钱300不要找了好吧，啊就这样再见。哎小姐我找你50块钱，我鞋拉还差了50块钱嗦。还有一次呢，是就是我平常呢就是在家里面收快递呀、或者干什么的时候，我有一个方式，因为打开门他就认识你嘛。啊对，那怎么办，一要开门之前就敷个面膜。好办法，戴个面具的感觉。住酒店也是，我每次到酒店以后，你是不用了是吧，我这层是吧，酒店是啥呀，满意了吧，这样酒店也敷面膜，因为服务员有的时候会来送餐啊什么的。人家酒店不是说服务员，那说啥了？那叫什么 service 啊？叫什么？英文，什么东西？你再说一遍。叫什么什么什么 service？ 别怕。什么 service？ Room service。Room service。好，你叫什么名字？住哪儿？今晚杨迪来找你。我今天晚上就。你是我邻家邻居啊，保安把这个女的轰出去。来这边，这边请，这边请。什么 service 啊，保安叫你是不是，以后该知道的知道，不知道的就不要知道。来这边妈妈电话，来妈妈的电话来了。好了，救你也来不及了啊！你还真把别人关在里面了，你还啊？来你这边一起来。那你知道 room service 吗？不知道，那你坐下。大家可以去参观一下，去把别人整整的。好了，把它放出来。观众是我们的上帝，我们把观众关这儿干什么呢？来，这外面请，不要过去了。你先坐会儿，待会儿不注意的时候再把它弄走，好吧？好。我有一天呢，在酒店里面，我就想叫餐嘛，把面膜一戴。我又把门打开，我也故意没有开灯。哎，你好吓人！门一打开，只有透过外面透过来的光，我就站在这个边上，你知道吗？很恐怖啊！因为我那个房间登记是用助理的名字登的记，所以我就站上。你好，把这个餐放到这门口就可以了。你说好的，你就推进来。我还是对着墙着。我要的粥都有吧？都有。都是热的吧？橙汁也有吗？有。牛奶都有吗？有。他怎么也是有？哦不，你好好演嘛。屁呀！你应该演。拿着。好的，放到那儿。你出去吧。好，就这样。那我就看到门要关了，突然要关的时候门又开了，说娜姐你给我签个字呗。你都这样了，他我早知道他认出我，我装什么呢，而且整个过程我跟个神经病，而且显得你特别那种神经病又大牌还有什么的那种感觉。我又想起一件事情，我想跟大家分享我去颁奖礼的经历。我记得是 Music Radio， 英文是 OK 吗 ？OK， 最热烈的掌声。那个颁奖礼邀请我去，然后我就找了
那个造型师啊什么的，花老钱了，光彩照人的感觉。对，我就请了著名的造型师、化妆师，把我打扮得像个鬼一样，真的像个鬼。然后我就开始出发了，还租了一个车。我记得那个时候，我记得是在奥林匹克体育中心。我不知道那天因为颁奖礼啊，就很塞车，我就看着那前面，就听到那前面就五光十色的，就觉得已经开始了，就已经开始了。我下车就开始往里跑，还是跑了，最后还是。我就跟哪一位歌手擦肩而过，那位歌手就是我要跟他颁奖的那位歌手。他已经领完奖了，我就往里跑。我想赶不上第一个，可以赶第二个、第三个啊。随便颁给谁。我进去看到那个工作人员说：“工作人员说不要进去。”我说：“我要进去颁奖。”他说：“已经颁完了。”那怎么办？我就开始哭啊。又哭，又用这招。穿了一件短裙，头发是这样烫起来的，时髦的。一哭呢？脸上的妆就这样花了，你知道吗？我就开始边哭就边往那个场子里面走。那个样子太恐怖。那个体育场呢，旁边有一些帐篷是为那些大牌艺人而准备的。我就看一个个的名字，五月天。太凄凉了你。张韶涵。孙楠大哥，何炅，笑了，认识的人。我看到何老师的名字，我一开始拨开那个帐篷，何老师好恐怖，何老师正在化妆，又是鬼，脸上的黑妆，哭得跟鬼一样，你知道吗？我说何老师。我本来今天要颁奖的，可是第一位我要颁奖的人陈坤他已经走了，我怎么办？我就坐在那个地上就开始哭。地上，何老师说：“没事，你不就想上个台吗？你不能颁奖，你可以领奖啊。”有这么随便吗？说我领什么奖？对啊，何老师说：“你待会儿跟我一起上台，一起领奖。”也可以当个那种陪同女伴也行，行啊。何老师有没有吓一跳？没拒绝。何老师本来应该说不不不，我不要我不要，我行啊。何老师什么鬼？何老师吓死。话说外面就开始说，哎，何老师准备。何老师把我拖出去，我那时候脸已经哭成这样，你知道吗？没补妆吗？花的睫毛在这儿啊，什么不像我现在全素颜。那个时候我还要用。哇，你是。全素颜。你化妆了吗？化妆了吗？化了吗？把手放上来。哎，好像你很迟疑，保安。不像现在。我是那种素颜，那时候化很浓的妆，已经哭成这样了。说，走吧，我说，好啊，跟着就去了。我就跟着何老师就，那时候穿的高跟鞋，我一穿高跟鞋吧，有个奇怪的，我不知道你们腿是弯的，因为就好像觉得站不住，就跟着何老师往舞台上走。你是什么呀？我还记得。那天颁奖的是五月天给何老师颁奖，第一个帐篷就是我前第一个帐篷，五月天。我就上去了，何老师带着我，观众说哎呦什么鬼。后面跟着一个这个，跟着这样上了台。我说你快上来啊，然后就跟上去站到上面。何老师就先说话了，各位观众，现场的朋友你们好，我是何炅。是这样的，我有一位朋友，今天他是来颁奖的，但是因为塞车没有颁成，他已经花了钱做了造型，坐在我的帐篷里面哭，我不能让他白做这个造型，所以今天决定让他来替我领奖。哇哇，大家掌声鼓励。何老师好好，人好棒。
我总觉得你踩在什么泥浆里。走上去，我就对着那个话筒看着，观众朋友们你们好。何老说，接下来我对着你耳朵说一句，你就对观众朋友说一句，好不好？我说好。何老师说，现场的观众朋友，所有电视机前的网络前面的观众朋友你们好。我说现场的观众朋友，各位电视机前还有网络上的观众朋友你们好，是吧？谢谢大家给我栀子花开这个奖。我说谢谢大家给我栀子花开这个奖，谢谢大家给我最受欢迎男歌手这个奖。我说谢谢大家给我最受欢迎男歌手这个奖。最后一句话，何老师说谢谢 Music Radio 给我这个奖。最后说谢谢 Music Radio 给我这个奖。何老师说这句话我来说吧，谢谢 Music Radio 给我这个奖，谢谢大家，我们走了。不错，人生第一次颁奖典礼领了一个最佳男歌手。这是我第一次参加颁奖典礼，我的经历就是这样的，也谢谢这次经历，因为让我以后更加珍惜上台的机会了。何老师这个朋友连奖都送给你了。所以我觉得我这一路上最不怕的就是尴尬。真的，你什么事儿都挺得过来。因为我什么尴尬事儿都经历过，而且当下经历这个尴尬事儿的时候，我真的不觉得尴尬。我觉得遇到这些事儿，尴尬的都是被你折磨的那些人。就像有的人说看我节目尴尬，我又不尴尬。我觉得一路以来最重要的是，不管遇到什么事情，你要去面对，面对这种尴尬。乐观地面对所有的事情，哪怕别人说你铁打你还差点50块钱呀、啊，人生还是要过下去的，是不是？就是，所以乐观的心态很重要。说到我们纳氏企业，要面对之后的日子，我们要更加乐观。对，我们又有大项目了，是不是？我们有一个大项目，嗯，我们今天要在现场选男子天团。哇塞，我们这个男团呢，已经有一位团长了。谁呀、啊？而且他自己本身也带着投资进来的，带钱来的，就是我们健康美丽的宝哥哥宋小宝。刚才呀，我听你们在前面这么一介绍，我都没自信要出来。出来的时候有点闪，我在想，我都出不出来呢。宝哥，哎哎，给大家问个好，好吧？大家好。很简单。就问完了，损塞，损塞。今天宝哥有个大任务，就是我们今天要选男子天团。我听说了，我在后面一直在听啊。而且这个标准是颜值如果超过你的就不能来。今天有很多人，因为我们是零门槛嘛。零门槛，因为我来了嘛，所以门槛降低了嘛。不是，小宝是我们心目中的偶像。嗯、要说我们，那就这么说，必须要请的人一定是小宝。对，今天你要帮我们选，你觉得男子天团最重要的是什么？首先得气质，气第二呢得气人，第三呢得人气，第四呢才长相，你知道吗？所以我们按照这个情况，我们去选择，好不好？好啊。今天一定要让宝哥满意，宝哥才会给我们一些投资。对，你知道你还要带投资这件事情吗？没跟我谈呢。回头慢慢谈。不管，就这么说定了，好不好？两位就坐。别先别定，来，别先别定，把我绕进来了。这事到底有没有这事啊？有这事儿，但是我们回头再聊。反正你上来，我们回头再聊。我们聊投资的事情。来，把宝哥抓过去。好那个，好，宝哥抓过去。投资这事儿啊，就这么定了啊。宝哥不要害怕。我不怕，没事。我们纳氏企业要
在全社会找到和我们的宝哥偶像天团的团长搭档的一个搭档队员，那总和我们的宝哥坐镇好不好？好。能不能选出我们宝哥心仪的搭档组合他的男团？有请我们的第一位应聘者登场。告诉我为什么人会变得不一样，那些金色光的美丽一直是真的存在过吗？早就忘了应该要更努力爱着他，早就忘了心去包容他，最后觉得生活是否这种继续吗？的最优秀的天团，这是我们的舞蹈担当，这是我们的颜值担当。对，来，我们在这边来坐下，好好和他聊一聊。眼镜还给你。选男团来了个缝，来。对呀、啊，我那我就好奇怪呀、啊。你的性别首先就没达到我的水准。你还是想选一个跟你同性别的人？对呀、啊，对呀、啊。你还记得那个咖啡吗？冲突了，撞型了，我们都是姐妹、啊。所以这个就暂时考虑先保留。先保留哈，保留。谢谢，谢谢大家，谢谢。有请第二位面试者登场。小虎队。哇。粉底的心，我的心。穿一穿，穿一株幸运草，穿你的同心圆，让所有期待未来的习惯，趁青春做个伴。别让年轻越长大越孤单，把我的幸运草种在你的梦田，让地球随我们的同心圆永远的不停转。我想你，听听大海的誓言，看看执着的蓝天，让我们自由自在的恋爱。我想你，让那天空看得见，让那白看得见，谁也擦不掉我们许下的诺言。想带你一起看大海，说声我爱你，给你最亮的星星，说声我想你，听听大海的誓言，看看执着的蓝天，让我们自由自在的恋爱。
谁上来都要上来伴舞，是职业上来一个选手就要伴舞，还毕竟我们以前们是还是以前是职业病，一个舞蹈队的哈。以前小时候练芭蕾练的，展示一下，来一个那芭蕾啊，功底肯定小宝哥可以的，他是因为芭蕾跳得好，练到芭蕾就不练了。我练到九雷，后来他不上劲了，他觉得练到八雷以后，他就觉得知足了，他觉得可以了。这八雷是考级是吧？对呀、啊，一雷、二雷、三雷、四雷。我后来我一努力，我就练到九雷，我比你多一雷。你俩先坐下吧，自我介绍一下，给他们介绍一下。娜姐好，宝哥好，迪哥好，我是叫做徐林，今天是来做这个。创作担当，对，创作担当，对，创作担当可以给我们男团写歌。对对对对对，他首先有身上有一种气人的劲儿，气人的劲儿，所谓的个性。OK， 在这个年代，你想做什么，想异军突起的话，你首先得有个性嘛，对吧？你看有好多好多团队啊，都是以个性，就像那个谁，那个国外那个谁。谁呀、啊？哎呀，你别掐我呀！我哪知道谁？他就那个谁？那谁？我哪知道是谁呀、啊？我的意思，你赶快帮我想啊！你赶快帮我想、啊。国外的那个女的，哦 ，Lady Gaga。对 ，Lady Gaga， 对对对对。对呀、啊，我给你掐的嘎嘎疼吗？是谁瞬间能掐？哎呀，嘎嘎疼啊！为了个 Lady Gaga 手不是 Lady Gaga， 是掐的嘎嘎，嘎嘎疼。掐的嘎嘎，来。所以说有个性，就是以个性嘛，以个性走。以个性走红。那我觉得我有个性的主要一个原因，是因为我带了一个我的一个好朋友过来。这个朋友叫做说话盒子，请问就是这个吗？刚刚对对对，这就是我的朋友。像我们咖啡在宫里面是非常喜欢这种奇妙的玩意儿，几乎在宫里我是看不到的。你先展示一下这个有多神奇。你先，比如说你说一个娜姐好漂亮的话，哇，好像哇。像那个，我听他说宝哥好漂亮耶。等一下，别的人可以试吗？这个不是呀。给我蜂蜜柚子茶。他什么？我没听懂。哦，天窝蜂蜜柚子茶。啊，天窝蜂蜜很重要的。那就这么说，是由全世界健康美丽的人，比如说我都在喝的天窝蜂蜜柚子茶，独家冠名播出的。来。这个别的人能试吗？可以，你们都能试试。我用断这一节，我剪掉。啊，可以剪掉，可以剪掉了。宝哥来一个，来一个，就是自打我进宫以来。自打我进宫有难度吗？这个得怎么说呀？这个得插到嗓子眼吗？不用，这是那个胃镜，做胃镜用那个吗？不是，插到胃里。它这个是这样子啊，它这个是这样，就是你舌头不要抵住这个口，就别碰到这口行吗？对，先来几个简单的句子。对，我们先简单一点啊。感觉他崩我呢，感觉他的，他里面不会出什么东西吧？不会，通电。好了，明白了。对，怎么像鹅的声音呢？好像他好像放到一边一点，然后你正常的说话。像鹅。好，自打我进宫。九度。第二句啊，独得皇上恩宠，那带表情啊，来。皇上要把你赶出宫去，皇上把你赶出宫去，不是要这样，皇上对着就把我打入冷宫去。你要不要试一下子呢？好，可以，就不用剪了，就直接试来。来，剪吧，剪吧。我待会儿皇上，我用到这儿，我一只手捏着呢。好。让你，我让我进宫去了，这样挺好的。不得皇上恩宠。你说娜娜，你说你，哎呀，我没碰你啊，感觉你在侠，你唱一下菠萝菠萝蜜，菠萝蜜，哎呀，好帅，啊我，哎呦，好帅，哎呀，唱菠萝菠萝蜜，好吧，好，眼神特别淡定，我们来个机器人版，好吧。怎么样？挺有创意，选中他送设备。我觉得团长，我觉得我们这个偶像团体还是需要有一个这么有才的，可以来编曲啊什么的。对啊，因为我主唱到时候。关键我们现在这个偶像团体还没有设备。
他人带设备一起进，我觉得还可以省一笔钱。挺好的哈。对呀、我也不是说差这五十块钱。哦。是不是、可以先留样，还可以是吧？是，可以先待定一下。全志峰，你要不要一起过来？你先去陪陪他得了，好吧？好了，目前就出来两组选手、okay ，有对后面有没有什么期望？没有。看完以后，因为我已经习惯了，像我的人生一样，我自己对自己从来没有抱太大的期望，就随便爱咋咋地，我随遇而安。接下来两位可以拿点那个天窝蜂蜜柚子茶压压惊。好，蜂蜜柚子茶啊，去火哈，又有蜂蜜，又有柚子，又有茶。还有里面还有水呢，我每天说这么多次，赶紧让我打广告呀！对，代言。来来，行，接下来有请我们的第三组应聘者登场。Jason， 哎呦，哎呦 ，Jason， 有劲儿啊！哎，这不错哎。哇哇哇！听到哎。这不错哎。我跳得好哎。啊，跳得好。我又想 battle 了。你 battle 得过吗？哦，有变化，还有啊，有变化，有变化。哎，脱了就没那么帅了，嘿。主要是外套帅是吧 ？battle battle， 不是，他好白呀。battle battle， 好 battle。是我的家，我的小呀小苹果。哎，怎么爱你都不嫌多。你那个说，哎，你那段是那个。东巴拉，对，东家们东巴拉，对，东巴巴拉两下，西边再巴拉。不是娜娜，你是怎么学会的？能跟我说实话吗？我看你的那个二人转呀，你就学会了？对啊，真是奇才，真奇才，真奇才。因为这个舞蹈吧，这舞蹈特别难学，难学。你们会吗？这个动作很难，你看看似简单，其实大家会不会这个？哎，对呀、他这个频率掌握的特别好，再快还能再快吗？你不可以，你看他们不行。不对不对不对，都不对的，不对的，不对，是不对的。因为这劲儿我懂。你俩怪人还？因为我仔细教过好多人，他们都不会。这很难，这咖啡的舞步不是一般人可以学会。你看，就是这么一个过程。小宝教舞蹈教学时段，就这么一个过程。走走走，往这边走。来来，站起来，起来来来，要不机会难得，机会难得。来站起来，站起来，站直，站直来。站起来，站起来，来左腿屈膝，左腿屈膝，右腿微弯，站直，屈膝，站直。来换来屈膝，这个画面好吓人啊！来，站直，来屈膝。小宝教学时，舞蹈教学时段，来，连起来，来，走起来，走起来，音乐，你是我，不是那丫头跳皮筋儿呢吗？一起来，走起来，那不跳皮筋儿呢吗？那不跳皮筋儿呢吗？那不是？宝哥，你把我们的观众逼成啥了都？好，坐吧，坐吧，坐吧，坐坐坐坐。你们已经把它晾在这儿，已经大概半个多小时。介绍一下自己，我叫蔡登豪。你再重新颠倒一下，要不然叫登夏豪。但是舞蹈跳得特别棒，你是看过不少武功秘籍吧？差不多也练。因为刚才我看到有好几个动作都是，都类似这样。还有洪七公吃完那个小鸡之后擦哈喇了。被你说了一下，我们再看看他刚那个什么样子。对，你还是按照你刚出场一模一样、对，音乐还给那个音乐，你看是不是？可以可以。本来很洋气的，现在变成甩哈喇子了。我们看看。牛仔。Jason。走。你看。你看我说的一点不太错的嘛。刚吃了一只鸡。然后接着还有一个这样的动作，还有对呀、放弃了，可以让你们团一同时出场，俩都哈喇子出来，你们两个感受一下。你俩甩，对甩，出去。而且宝哥让他先甩了一个木屋，然后开始甩他。
你看啊，现在这来报名的三个人，他们三个好像是之前好像有预谋。怎么的？看出来了。他们组团来的，你看到吗？有能唱的，有能弹的，还有能跳的，就为了捧我自己一个人来的。唯独没有颜值的，他们不敢超过你。对，是。这正是我需要的呀，对不对？这是我需要的，我们团队，我要组建那个团队就不需要那颜值，因为我有一个人就够了。对，因为我们招这个男团的时候，我们就说我们这边团长颜值已经有了。那怎么样，夏登豪？给他的评价是？夏登豪，要不你在灯下稍微等一下。你是把灯给灭了？还有，你需要到阳光下你再晒一晒，还稍微有点白呀。灯下晒一晒，好吧，对不对？我们再看看下一个。刚刚有那个唱歌担当、创作担当、跳舞担当，接下来这个号称他们是颜值担当，这两位据说是长相非常接近我们团长的。那你可能填一种甜品。OK， 看一下。好，来，请进。有请我们第四组面试者登场。帅，那就这么说吧。我只会这一个词儿。Come on， 我的梦幻天团每个人都不一般，十八般武艺还带点小悠闲。你出招，我闪失给你留情面。不要生气，眼光要放长远。我面前坐着那蟹老板，还有海绵宝宝是评审官。你的唇色红透了半边天，这是一是二人转。一波波澜，我说菠萝，你说蜜。菠萝蜜，菠萝蜜，我说菠萝，你说蜜，菠萝蜜，菠萝蜜。我说菠萝，你说蜜，菠萝蜜，菠萝蜜。我说菠萝，你说蜜，菠萝蜜，菠萝蜜。熊侠，耶耶。打起书本走上台，兴高采烈唱起来。走上台先向大家问声好，各位来宾朋友、女士、先生、大爷、大叔、大婶、大哥、大姐、兄弟姐妹、姑家小伙，所有的亲朋好友，大家好。呜，我说菠萝，你说蜜，要菠萝蜜，菠萝蜜。我说菠萝，你说蜜，菠萝蜜，菠萝蜜。行，你们到底是干啥的？我们是来应聘的。应聘怎么让说上快板了呢？我也不知道咋弄的。耶耶。这个正确方式应该怎么穿？这个衣服穿上之后得这样。待定一下，你们五个一起坐下。好，目前为止这出来了几组啊？四组啊。有没有看得顺眼的？都是待定的。都待定是吧？都待定，都待定。说明我还有机会。你还要来啊？你要跟小宝一个组合？对，听说今天选那个男团，我就想说，这边的工资也不是很高嘛，纳什企业，我想要不要在外面谋谋出路？你怎么把工资不是很高的事说出来了呢？就是不很高，因为。必须要一直笑才会加钱。那我就给我点时间，我稍微准备准备，好吧？你们先唠唠嗑。好，宝哥啊，我们的人情你得。行，我对你有期待，一直很有期待。啊，可以。你早就可以下去了，现在还让我们等你换衣服。对呀，我为什么就不行呢？那绕口令。你可以的。我真不行。你是三三乘四水，四水绕三三。对。最开始练的时候，四十四十是十，十四十十四，四十是四十，谁能说准四十十四四十四？谁来试一试？我现在还不行呢。你说一个。你说多快？刚才四十四十是十，十四是十四，四十四十是十，十是十，十四是十四，十四是十四，四十是四十，四十是四十。谁能说准四十十四四十四？谁能说准四十十什么？谁能说准四十十四四十四？谁能说准四十十四四十四？谁来试一试？我怎么就被你带跑了？谁来试一试？你说你那个，打南边来个白胡子老头，手里拄着一个蹦白的白拐棒棍。打南边来个白胡子老头，手里拄着一个蹦白的白拐棒棍。
打南边、来了一个白胡子老头，手里拄着一个蹦白的白拐棒棍，白拐棒棍，蹦白的白拐棒棍，蹦白的白拐棒棍，棒棍，白拐棒棍，对，来快说，来打南边那个白胡子老头，手里拄着蹦白的白拐棒棍，打南边来了一个白胡子老头，手里拄着棒棍。接下来这一位朋友，他是我的助理，但是他今天听说宝哥要选他们这个偶像男团的这个搭档，他说他一定要参加，因为他太爱宝哥了，所以我们有请杨迪。知道了，知道了。铁 boy。左手，右手。我感觉你要挨打。大家好。我也感觉。我是 TF Boy， 没有，因为我就一个人。怎么了？怎么要宝哥配合你吗？这是什么东西？我是一个 boy 啊。boy。OK， 那我想问一下，你为什么把话筒弄不那么低？因为我今天会带来我们团体的才艺，虽然我只来了一个人。但是我还是可以唱我们组合的歌。哎呀，我觉得你完了。我先介绍一下我的道具啊，这个是王俊凯。你完了。这个是易烊千玺，这个是王源。我一定会把这一段给他们看的。你完了。干嘛嘛？不要欺负 boy。给大家带来我们组合的成名曲《青春修炼手册》，也是强大的内心。对呀，对呀。哎呀，抓我左手，右手一个慢动作，右手左手慢动作重播。我首首歌，你完了，快乐，你完了，没有爱上我，跟着我鼻。眼睛动一动耳朵，装乖耍帅换不停风格，青春有太多未知的猜测，成长的烦恼算什么。加快的皮鞋擦亮，换上西装，配得上一克拉的梦想，我的勇敢充满力量，昂首到达每一个地方，这世界的太阳，因为自信才能把我照亮，这舞台中央，有我才闪亮，有我才能发光，跟着我左手右手，哇好棒，左手慢动作重播，这首歌给你快乐，你有没有爱上我，跟着我一起哇杨迪，杨迪，杨迪，你听得到我说话吗？如果不选我的话，你以为这是个普通的话筒架吗？我告诉你，宝哥告诉你这架子真正的用法是怎么用的。你以为？原来这边才是头。你属于自残，刚才你属于还行吧。是这样的吧，杨迪，我是想救你的，可是我又怕你被你连累。你呢，我听团长说两句吧。其实大家都不敢惹杨迪。是这样的，我看出了杨迪的。你呢，我觉得在你这个
是你又在模仿吗？我在模仿，没，我没有模仿，我是自己演自己。惹不起，缝回来了，害怕，缝回来，缝回来了。有一点，我觉得是非常可贵的。你对他们的歌非常的熟悉，真的熟，要不说非常非常的喜欢他们，不会达到这么熟悉的程度，对不对？对，了解我，对吧？对，说的，其实娜娜说很对，她瞬间把我感动了，就是因为呢，他你俩都开始，就是因为什么呢？他是太熟悉了，对对。不熟悉呢，只能抓住熟悉这个点吗？讲点表现力啊！对，刚刚演得很不好。他其实很勇敢。熟悉，注意到一词汇没有？熟悉，勇敢。你觉得我是跟全世界作对是吧？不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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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是在挑战全世界。不是挑战全世界，勇气特别可嘉。兄弟你真棒，其实特别棒，因为把哥哥看的我真这么长时间我都没就没有发自内心乐出来过了，真的。就上几天我把宋小宝逗乐了，因为上几天我跟娜娜做节目，娜娜也把我逗乐了，在台上他就像一个什么，他把我逗乐了，还有刚才那一瞬间我真乐了，真乐了。因为什么呢？因为他太熟悉，真的很熟悉。如果我们现在有我们的宝哥，我们的团长过来，应该团长兼投资人来发表，觉得他们中间你想要留谁，或者是全部淘汰，选中谁就把天鸥蜂蜜柚子茶放到谁的手里，好不好？对，人数不限，人数不限，但是不是，你就有一瓶够了。哇，我只选一个，完了，没事，宝哥没选上的我们可以待定，没，别害怕。其实我作为我个人来讲啊。就是虽然说刚才我坐在那儿看的过程当中，其实我脑海里有很多很多回忆。说句实话啊，你们让哥看到了我从前的影子。怎么都有一种吓着的感觉。影子，尤其我最近这个。我不要你的影子。你就是哥的影子，你就是哥的影子。从情感的角度来讲，大家都很好，都很好。没了，他不会理你的，你必须自己说完。他就是这种人。然后呢？一到这种时候，他就怕得罪人。然后呢？然后呢？我又很喜欢他们，所以呢，就都留下吧。好，都留下。行，都留下。团长把大家都选了。来，我们接下来不仅有组合，我们要开始练团了。练团时间大概是八年。8年以后，大家看我们先走了，不要走，再见。我问你那段，我一定会发给 TFBOYS 他们看的。对。真的，你想弄死我想害死我。我们请看 TFBOYS 这下微博评论就多了，我们看一下 TFBOYS 看完你那段表演以后他们的感想是什么。 Oh no， 我送你离开千里。哦，你坐，宝哥，你说要点的啊？对呀，几样全都有，真的全都有。特别特别暖心，红酒配麻辣香锅，特别特别暖心。我说我问宝哥在家平常在家里面喜欢吃什么，我说喜欢吃一些麻辣的东西，然后他说我吃什么，我说麻辣香锅就挺好的，是不是？我就赶紧去要啊。我真的太开心你能来了。真的太开心你能来了。你来我就跟你说，像我们这么漂亮女生都很爱你。我看你的资料说上学的时候很多人追你，就长相呢，大家其实大家都并没有就考虑，就大家喜欢我都忘了我长相的问题，就所以说我一直以来我就这么自信走了的，对不对？娜娜，你说你现在哥你还在乎我的长相吗？在乎。我觉得你很帅。哥，我真的觉得你很帅。是吗？对啊，你们现在不是 F4 现在很火吗？哪有。那你觉得你们几个谁最帅？其实呢，我要仔细评价啊，应该是我最帅。你真的妹妹，你看啊，先说能哥，秃头，你见过就是说你的秃头男人说长得帅的男人，你见过没有？就是目前中国电影史上也好，电视剧史上也好，葛优啊，就。
没有葛老师，我葛什么是幽默？能哥不幽默吗？能哥是幽默呀，但是谈的不跟帅的不挨边儿，口才。大脚啊，给我来桶酱油。口才上也不行，四哥也是个秃头，完这两天呢还把牙卡掉一个。他本来就难看，然后牙又掉一个，现在就更难看。沈阳，个头够用，是吧？长得白。其实你细掰的话，细看的话，如果把你把你就美颜把我美一下，一会儿你试一下子，嗯，你给我照一下，把我美颜把我美白一下，嗯，再给我添点眉毛上，嗯，我真的挺帅的，来这个，嗯，好，我回到家我自己家里吧，我特别随意，先嗑瓜子吗？就是光子都嗑完这皮儿啊，今天必须往地上吐，我不好意思，因为你知不知道嗑瓜子有嗑瓜子的人有个毛病，就是如果是嗑着不随意的话，吃就不香。是这样吗？漂亮，对不对？哎，让你们，你说一下你对我的印象，好吧？娜娜在我心里是腕儿啊，那么大的腕儿。我想这个人好不好接触呢？嗯，因为咱们毕竟是小演员，说哎呀，娜娜还能说，留个电话，留个微信什么的，我真的不敢想。我的天哪，你看留着微信这么长时间了，你看哥跟你说过话吗？我为什么我不说话呢？我不说话有几点原因，第一呢，是因为我不知道你们工作忙还是不忙。第二呢，我会考虑到我自己的自尊心。我一旦说了要没回我，我会一天整个这一天我都会压抑。真的假的？我真的就是这么细腻的一个男人。可是看舞台上你是属于就是横不拧的那种啊。不是，其实我就是一个男人长了一颗女人的心。我为什么我不说话呢？哦，所以你就没有主动发信？我就很少很少主动去发信息。那我每次都是我叫你是吗？对，每次都是，哎呀，娜娜跟我说话了，哎呦，我好开心呢，吴老，我怎么办呢？这事儿我能不能办成啊？我这尽全力去办，我一定给娜娜把这事儿办成了。你不知道多少多少人，你是他们的偶像，你就是我的偶像，我们喜欢你才去看不是啊，在我心里不是啊，在我心里你们都是，这就还是我偶像。你就像那个张柏芝。上几天不也聊到说加微信的事儿了吗？他发朋友圈我就评论，我发完评论之后，我那种评论是他回我也行，不回我行的也行的评论，你知道吗？啊，你还拿捏这么细啊？对，我要留一手，因为如果我的女神要不回我，我是不是会很伤心呢？每次我只要评论了，他都会回。哎呦，真好！哎，我俩在评论上还能聊几句，我很开心。其实这些对我来讲就足够了，我要的就是能够。看得起我，今天才知道你会这么细腻。可是我了解你以后，我发觉这真的是，不是，就是在你的这个快乐的背后有很多，就是我觉得很多人都不知道的。对，对，我觉得跟你的经历有关系。有关系，有关系。你看啊，我人生分几个阶段，第一个是我学生时代，嗯，然后又在那段时间里面又很快的步入社会，就突然之间那么一颗单纯的心，去。面对这个社会，然后去谋生，因为在农村没有什么，真的没有什么其他的你再能够去养活你自己的能力，没有其他的办法。当走出去那一刻起，觉得现实社会当中的好多好多跟自己想象中的完全是背道而驰。人性的东西让我读得越来越懂，因为那个时候自己也小，然后在饭店里面或者在酒店里面，这个后厨房啊还分好多个区域呢，我把撤下来带油那个碗和盘子就拿到人家那个做果盘那个区域去刷去了。当时我正在洗的时候，我就特别突然脑袋一懵，因为有一个人在拿一个拳子在后面重重的砸了我脑袋一拳，这一拳打完之后我就倒在地上了，我什么都不知道。当我睁开眼睛那一刻起，他就破口大骂。在骂我的过程当中，我听明白了，就是因为我的东西不能拿到他那儿去洗，因为沾上油了之后，那果盘那个盘子一半我洗不净，所以果盘也端出去也不好看。后来我就回到我自己的宿舍里面，我哭了好长好长时间，因为这些事儿我不能让我父母知道。那个时候，我又要安慰自己，不能因为这点挫折我就选择不干了，或者放弃了，或者怎么样，然后继续坚持往下走的时候。你总是能碰到这样的事儿，客人往外走，吃完饭了往外走，
那个门呢是玻璃门，他推开那玻璃门之后我也推开了，但后面又跟了一个喝多的客人，这玻璃门又是弹簧的，往回弹的时候那个人正好往外走，一下撞到他头上了，然后他出来以后我又是在不知道的情况下在后面拽着我的头发，我当我拽我头发我都薅个背身过来给我一个大嘴巴，你都不知道发生了什么，我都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就挨了一顿打，然后我又回到我的宿舍里面去哭，当我哭完之后了我又做了一个决定，我说我不留在这儿了，三个月每个月是320块钱，将近三个月的工资，就假如说给我开两个月满工资应该是640块钱，结果他就给我开了200多块钱，我说那些呢，他说那些有暂住证健康证我给你办这些手续花掉了，就一次一次的让我感受到人性的东西，到年底了我就没有挣到钱，兜里面一共70块钱，身边的朋友给了我一个羽绒服，然后没有鞋，冬天了我还是穿着一双单鞋，也是朋友给我一双鞋，那双鞋是旅游鞋，然后稍稍裂了几道缝，但是没全裂，我很开心，穿上以后呢我前面要塞那个手指啊，我要塞挺大一团呢，因为大，我就穿着那样一身衣服一双鞋拿着70块钱回到我农村，看着我父母说挣了多少钱，我说就挣了这些钱，我当时我母亲看了，我母亲说的，儿子这些钱要收多也挺多，要是少呢也不少，咱以后就不出去了，他觉得我吃了很多的亏，作为父亲母亲来讲在他们那个心里面他们接受不了这样一个心，我觉得是这样的，正因为你这些经历会让你更想要自己要做的最好，太对了，现在的你那么多人喜欢，一讲到宋小宝大家就想要看你，因为现在大家太需要快乐了，但是我看你还不一样，我看那个欢乐喜剧人的时候你那次受伤我刚好看到，就是你背着你从那个洞过去一下摔到地上，那个麦啊直接把你的那个是脊椎腰椎吗，腰椎旁边的小片儿，就是在中间那旁边的那个，对对，就把那个片儿割折了三节，就是如果说当时再往中间挪一点的话就把那个主的骨头割，中间最初那个要是割折了的话我也不敢想，关键是那件事儿就是摔到以后你没有休息，所有人网上每个人看了都会笑倒，就是笑疯的一段那个咖啡那个，是在你当时最痛苦的时候演的，对，第二期就是摔完那期演的那个那段视频的时候每个人都在朋友圈转呢、啊、微博上转呢、啊、就说笑爆了，宋小宝怎么这么好笑啊，可是我真的知道在那后面你是真的当时是伤势最严重的时候硬要上台演的这一段，就是当时知道内情的人都笑不出来，尤其那期我就正摔的那期，整个那一期所有的作品我担心的就是怕朋友知道我摔了他们笑不出来，结果真的就变成那样，我特别不开心，我特别不开心媒体把那事儿爆出去，我干嘛要爆出去呢，你爆出那一刻起观众会怀着那样一颗心去看我的时候他们怎么会笑出来，就在我演就是外星人那期整个我没有听到我身边朋友说关于作品的事，只听说关于我腰的事，就把我气得不行不行的，我既然我坚持下来了我要的就是我坚持的结果是什么呢，我坚持的结果就让观众我演了要观众笑出来他们开心就好，哪怕然后你再说我都无所谓的，那些事都跟我不挨边，我懂，就作为我来讲我这个人我没那么矫情，摔一下就摔一下，我又不知道摔什么样，我只是看看摔什么样能不能再继续而已，我到了医院三个人抬着我放平之后检查出来的结果我不敢在那听，因为当时越来越痛，我不知道究竟什么，我也害怕了，我自己心里面也害怕，然后我说我先回去休息，我的朋友的司机他们三个人在那等着那个结果，凌晨4点多钟的时候给我打电话说宝哥你别开玩笑了，别上台了，你不能上台了，你马上你跟那边主办方去沟通联系一下吧，我说为什么呢，他说你骨折了，大夫说你骨折了两节半等于三节，到第二天我走路我抬腿抬不起来，
就两条腿抬不起来，只能横着走，横着走是最舒服的，因为只要抬腿正着走特别难受，就是横着来，就是就这么样走，螃蟹就可舒服了，就谁都不用扶我，谁都不用，什么都不用，而且过门槛呢，侧过来先，调整好了，可舒服了。如果说你正面这么跨，疼的要死。后来我看真不行了，在这过程师傅给我打电话，说你怎么样了，还能行吗？就问我那一刻，我就告诉自己不能说不行。我说行，师傅你就别管了。因为小沈阳只他特别忙，档期排得特别满，他只能替我那么一期，那剩下的呢？剩下的怎么办？因为大家在一起沟通那么久了，我又了解他们，他们又了解我，我怕他们懵，我怕我那帮兄弟们懵，然后我就告诉他们，我说我回来，他们说能行吗？他们那些问我能行吗，那时候说宝你快回来吧，都是那样的心，我也了解他们。当我回去之后了，我们才创作的那个咖啡，对，结果就弄了那个了。那你找到了你人生最适合的角色，咖啡。都别提了，这个一定要要，我觉得一个是这个，还有一个是我那时候看你吃面过年很红的那个视频，所有人看的也是笑爆了，但是我也是知道你那个胃病是非常严重的。嗯，但是那个吃面应该吃了有5碗吧？我吃了有3碗。3碗，因为之前有一个背波嘛。对，背波就吃了3碗。然后十，其实背波吃那会儿是最真最真的，它特别难受，因为背波那会儿只告诉说准备辣根儿。我当时是，我因为我表演吧，就很不愿意受约束，就临场的东西，我特别喜欢临场的东西，我也喜欢临场的，因为当时他倒水嘛，我说你别倒那么满，因为这玩意免费的，你就全倒里得了呗。然后他挤辣根的时候，他就挤那么一点点，我说你就都挤里得了。我以为我都挤里之后，我可以往边上拨一拨，对呀、啊，是这样就可以了，对呀、啊。但是结果那里碗里面没有多少水，我这个后悔呀，拨不过去呀，我这个而且这个面条你还要呈现呢，你在拿起来的时候你要呈现出来呀，我这时候就想我怎么吃啊，硬吃。那这第一口下去的时候我已经受不了了，就呛的我要咬牙挺住，因为啥，面条你吃进嘴里了，呛的你一样要喷出来，多难看呢。剪都剪不了，你看那一根把那面条剪没吗？你不可能啊！那喷出来得多难看，我就硬挺着。我咬住这个嘴，我硬敢咳嗽，奔鼻子咳嗽，我也不能奔嗓子。当我吃进第一个的时候，观众就知道了。第二个辣了，观众都不干。辣了第二管，辣根的时候，观众都不干。辣根儿，观众就会跟着喊，因为观众也不知道真的还是假的。对，他是跟你玩的一个过程。是。但你就辣不掉了。那怎么办呢？也还只能挤。当时真的去吃呢，就那时候你想不到那么多。那倒真的，哥跟你说实话，你知道他们多爱我吗？就我只要走上那舞台，我就是哪怕说哼，我就下去，他们都可开心了，都是那样的，就把你给弄醉了，你都忘了，你记不起来说我哪儿不好的事儿，根本就跟那不挨边了。当到晚上第二遍实拍那会儿，又是这样一个状况，我就下来，我就告诉道具，我说辣根还要，效果特别好，辣根是临时加上去的，我说特别好，我说你呀、啊，你把辣根你挤出去，你挤出去之后，你换点别的东西，对呀、啊，跟辣根颜色比较像的东西，辣根，辣头头，好，去做，做完之后，他挺聪明，用什么？用猕猴桃，猕猴桃捣碎了，他怕不真实，还留了那么1/3，结果留了1/3全在头那块了。他把那猕猴桃全一吸，全都吸到屁股那地儿了，结果我挤的时候全是猕猴桃没挤出来，把辣根又挤出来了。当时我吃的时候还是那么顶的，我说这辣根是我道具啊，我这道具啊怎么做的？当这3碗辣根吃完之后，我说你稍等，你等，因为我那台词当中有一句话，我说你先稍等会儿，我顶着有点顶住了。对对对，是真的顶住了。那是真的顶住了。关键还有一半蒜，每一碗还有一半蒜根子。后来整个舞台上全是蒜味儿和辣味儿。就是要给大家快乐，如果我不给大家快乐，我觉得对不起观众。其实很多喜欢你的人其实都了解这些，在带来那么多快乐，一上来就是咖啡神采的时候，其实
就是私下里他是什么样的，会有一点害怕朋友不理他，会有一点害怕我是不是有什么对不起观众，小羞涩那种，对，小羞涩的，真的，所以真的这是这个反差让所有人觉得真的是一个很可爱的反差。今天我来这栏目，你知道哥是这么长时间以来我做的栏目我最开心的一个栏目。真的吗？多么想有一档栏目能找我坐在那儿稳稳的实实在在的就说说我心里面的故事，让大家都更了解我一些。其实我生活当中跟舞台上完全是不一样的两个人。好了，我们最后这个聊了这么多，我们最后还是以我们家的这个为主，卡拉 OK 往事只能回味哈。 OK OK。 时光一逝永不回，往事只能回味，忆童年时竹马青梅，两小无猜。